远古神话、宗教和哲学，往往说着同样的故事：生命是怎么开始的？为什么地球上拥有数千万种形态各异的生物？生物又该如何在不停变动的环境里活下去？自然科学在19世纪有了划时代发现，细胞学说、能量守恒与转化定律以及生物演化论，让人类跨出史无前例的一步。达尔文提出演化论，打开生物进化的神秘盒子。而昆虫学家法布尔更被达尔文称为无与伦比的观察家，也是最早使用实验研究动物行为学的人之一。法布尔在贫困家庭中成长，坚持自学的他在19岁那年公费进入师范学校，毕业后展开他漫长的教学生涯。在教学著书之余，他继续钻研学术，先后获数学、物理的学士学位。1855年，法布尔获得巴黎科学院的博士学位。1866年，他当上阿维尼翁勒坎博物馆的馆长。法布尔在科西嘉岛担任数学老师。工作之余，他也在最爱的自然里无时不刻仔细地观察并记录岛上每一个植物和昆虫。为了帮助植物学家雷基安撰写图鉴，法布尔开启了植物学生涯。博物学家莫甘唐东的一席鼓励的话，更是将法布尔推上博物学之路。而身兼医师与昆虫学家的雷翁杜福所撰写的论文，则让法布尔一脚踏进昆虫的领域。1877年，热爱大自然的儿子朱尔过世，年仅16岁。法布尔化悲伤为力量，动笔写下所有来不及对儿子说的关于昆虫的观察和知识。两年后，如史诗般的昆虫巨作《昆虫记》首卷面世。《昆虫记》迄今已被翻译成50多种文字与数十种版本。在台湾，有两个年轻人是法布尔《昆虫记》的忠实读者。《昆虫记》书中对昆虫的观察与描述深深吸引他们，并启发对昆虫的观察与热爱。我是外景主持香涵，成为外景节目主持后，我开始注意到并且观察这些六只脚的美丽生物，但在观察之外，我更想知道这些昆虫的一切。我是生态导览员本勋，在100年前，昆虫学家法布尔也是从观察开始一步步研究昆虫。今天我和本勋在森林步道旁发现了一种有趣的昆虫，这段奇妙的经验啊，让我们再一次走进法布尔的昆虫世界里。本勋，嗯，你看这边有一个老鼠尸体耶。是耶，它死掉了。他头在动，好可怕！你有没有看到？哎、欸，有哎、欸、有哎、欸，我猜他底下一定有东西。真的吗？还是他还没死？不是不是，我来找看看。他的头真的在动。
一只尼泊尔埋葬虫哎。哇！埋葬虫，我记得法布尔的书里也有提过，在他居住的法国荒石园附近找到鼹鼠尸体下的埋葬虫。埋葬虫为什么会出现在尸体的底下呢？他们在尸体底下又做了些什么？为了更了解埋葬虫，我和本勋在森林里放置了一条蛇的尸体，希望能吸引到更多的埋葬虫来观察。宇宙万物存在于永恒的运动和变化之中，每分每秒，数不清的生命正依循着大自然的规则，历经着诞生、成长以及死亡。En avril, sur le bord des sentiers, gît la taupe éventrée par la bêche du paysan. Un coup de vent a fait choir de son nid un oisillon sans plumes. Que vont devenir ces petits cadavres et tant d'autres lamentables déchets de la vie? Le regard et l'odorat n'en seront pas longtemps offensés. Les préposés à l'hygiène des champs sont légions.在人类没注意到的角落，有一群从事卫生工作的昆虫工人，默默将消逝的生命残屑化作养育新生命的能量，让地球生态达到平衡。法布尔称他们为大自然的清道夫。Un mot avant tout sur les victuailles. Assainisseur général, le nécrophore ne refuse aucune putridité cadavérique. Ce n'est pas un prosecteur d'anatomie, ouvrant son sujet et lui taillant les chairs avec le scalpel des mandibules. C'est, à la lettre, un fossoyeur, un ensevelisseur.香涵，你在看什么？看得那么认真？我在看啊，法布尔在《昆虫记》里面是怎么描写埋葬虫的？我发现啊，自从上次你在野外看过埋葬虫之后，就一直很认真的在研究埋葬虫的资料。因为我很好奇啊，埋葬虫为什么要埋葬尸体呢？而且它这么小一只，要怎么把尸体埋进土里面？然后啊，埋进土里面之后，又发生了哪些事呢？你还记得我们放在树林里面的蛇的尸体吗？不知道有没有成功的吸引到埋葬虫？我觉得应该差不多喽。那不如我们今天就去看看吧。好，走吧。走。啊，我记得我是放在这里。帮我找一下。好。找到了，在这里。我看。这是尼泊尔埋葬虫嘛？哇，前几天放在山林里的蛇尸，竟然短短的几天就吸引到好多不同的昆虫，变成大家的大餐。其中也看到我们这一次的目标——埋葬虫。尼泊尔埋葬虫是标准的腐蚀性昆虫，它们的球杆状触角上有许多化学感受器，能够循着尸体腐烂所散发的气味分子找到食物。因为它们具有将尸体掩埋利用的习性，
所以被称为埋葬虫。尼泊尔埋葬虫这么做是为了独占尸体，避免被其他腐蚀性昆虫瓜分。但是有些种类的埋葬虫是没有埋葬行为的，例如红胸埋葬虫。为了和其他腐蚀者竞争尸体，红胸埋葬虫会直接把卵产在尸体附近。它们的幼虫卵期很短，一孵化就可以抢先一步取食尸体，快速成长。一二三四，光靠这四只埋葬虫就可以把整条蛇尸埋到地底下去哦。是啊，而且像这只蛇的尸体够大，他们就会共同合作把它掩埋。有时候啊，他们还会共同育幼呢。哇，你看那两只埋葬虫在交配耶。是哎。尸体的味道将原本四散在各处的雌雄埋葬虫聚集在这里，他们执行埋葬工作的同时会进行交配。我从来没有想过一个死亡的尸体上竟然能够如此的热闹耶。除了尼泊尔埋葬虫，还有其他昆虫一起来共襄盛举，苍蝇、雪隐金龟，大家都抢着来分一杯羹。尼泊尔埋葬虫一刻也没停下，不停地在尸体上来回推动，为的就是赶快把尸体埋到地底下，防止尸体再被其他的昆虫瓜分。C'est un enterrement clandestin. Le cadavre semble disparaître de lui-même, comme englouti dans un milieu fluide. Longtemps encore, jusqu'à ce que la profondeur soit jugée suffisante, la descente va continuer. Quatre 埋葬虫通力合作，经过了好几个小时，终于把整条蛇都拉进地底下。然而，埋葬虫的工作直到这里就结束了吗？他们把尸体拉到地底下又做了些什么呢？为了找到答案，我和本勋来到台南大学寻求专业的解答。黄老师你好。对，你好。洪文博教授以动物行为生态为研究领域，近年来研究重点为尼泊尔埋葬虫。老师告诉我们尼泊尔埋葬虫将尸体埋到地底下，是为了替幼虫准备充足的食物，才能顺利的繁衍后代哦。那我们实验室刚好是专门研究尼泊尔埋葬虫行为的，所以我可以在这边操作给大家看哦。那我们如何去看那个尼泊尔埋葬虫的繁殖行为？为了观察埋葬虫弟弟的生殖行为，老师将小白鼠和一对埋葬虫放置在小型的观察盒内。尼泊尔埋葬虫的性别可以从成虫头吮上的第二性征来分辨雌雄。雄虫头吮上的橘色斑块几乎与头吮一样长，但是雌虫的头吮却只在前缘有一条橘色细纹。那我们就把它放到生长腔里面。不过老师，这个埋葬虫我们是在中海拔的地方发现，那需要调整一下这边的温度吗？哦，那当然要啊，因为它们算是一种狭温嗜寒性的昆虫，它们没有办法在温度很高的地方做繁殖。尼泊尔埋葬虫最适合的生存温度介于摄氏18-20度之间，一旦超过20度，它们的活动力就会渐渐减弱，甚至超过29度就很难存活了。因此，台湾的春天和秋天是尼泊尔埋葬虫最活跃的季节，尤其在中海拔山区更容易找到它们的踪迹。为了还原尼泊尔埋葬虫最适宜的生活环境，我们将埋葬虫放在生长箱里，温度调整在20度。除了温度，我们还必须考虑到光照的问题。大自然尼泊尔埋葬虫将尸体埋到地底下之后，是一片漆黑的环境。为了方便观察，我们使用昆虫最不敏感的红光作为灯源。
人类的色觉对蓝紫色、绿色以及黄绿色最为敏感，昆虫的视觉则是对黄绿色和蓝色最敏感，甚至可以感受到人类看不到的紫外光，但是却无法感受到红光。因此，研究人员为了在不影响埋葬虫的情况下进行观察，会在暗房中使用红光当作光源。我们在红光的照射下，看见埋葬虫开始处理小白鼠尸体。尼泊尔埋葬虫埋葬尸体之前，会先对尸体加工处理，利用大颚移除内脏，并且拔除尸体上的毛发。接着，他们会用六足摇动尸体，将尸体周围的土壤翻松，使尸体渐渐陷入土壤里头。他们会用身体顶着土壤，一边除毛，一边挖掘土壤，将尸体压缩，滚成一团肉球。La taupe n'est plus la taupe, mais une horreur verdâtre, infecte, dépilée, recroquevillée en une sorte de lardon rondelé. La chose doit avoir subi manipulation soignée pour être ainsi condensée en une courte épaisseur. 尼泊尔埋葬虫将尸球埋到一定的深度后，会持续用六足挤压，使肉球更加扎实。同时也注意周围的土壤保留足够的育幼空间。为了防止尸球腐坏，他们会将口器与肛门分泌的抑菌物质来回涂抹在表面上。埋葬虫育幼用的巢室就算是准备完成，同时这也是这只老鼠长眠的墓穴。一切准备就绪之后，我们现在能做的就是等埋葬虫产卵。死亡后的生命婴骸到哪里去了？这世界上存在一种生物叫做埋葬虫，它们将动物的尸体埋进地底，然而地底下的生活又是如何进行的呢？我们借由黄文博教授的指导，利用小白鼠来观察，究竟小白鼠被拖进土壤里后发生了什么事呢？经过了三天呢，埋葬虫已经产完卵了，所以我们终于可以进行下一个步骤。下一个步骤啊，我们要把这个埋葬虫的清袋，还有呢这个小鼠啊，移到土壤比较浅的盒子里。然后等到这边的卵孵化成幼虫之后呢，我们再把幼虫移到清袋的盒子里，这样呢就可以观察到埋葬虫的育幼行为喽。没错，可是啊，初龄幼虫的体型那么小，我们要收集起来应该很麻烦吧？哎呀，这个简单啊，我们就在这个盒子里呢放一块鸡胸肉，等到这些幼虫啊孵化之后呢，它们就会聚集过来，这样子我们就很好收集它们啦。哎呦，真是聪明。那接下来我们只要把小小的幼虫全部移到清袋的盒子里，我们就可以开始看到它的育幼行为咯。尼泊尔埋葬虫雌虫为了确保食物充足，会依据尸球大小来决定产卵的数量。只要三天，幼虫就会破卵而出，循着气味集中在双亲所准备的尸球上觅食。尼泊尔埋葬虫是少数具有亲氧行为的昆虫。由于它们的幼虫独立进食的效率差，双亲会像鸟类一样将食物反刍，喂食它们的幼虫，加速幼虫发育。昆虫的世界里，大部分的雄虫完成交配后就离开，将子女的命运留给雌虫，但是埋葬虫却不一样哦。
从埋葬尸体开始，一直到幼虫孵化，通常都是由双方通力合作。法布尔曾经在《昆虫记》里夸赞埋葬虫 ：“Remarquable père de famille, en vérité que ces fossoyeurs. Combien nous sommes loin avec eux de l'insouciance paternelle. Règle générale de l'insecte qui lutine un moment la mère, puis l'abandonne au souci du sort des fils.” 尼泊尔埋葬虫的亲氧投资相当高。虽然幼虫的外表形态较为柔弱，但是在亲代的照顾下，幼虫顺利成长的几率提高许多。而红胸埋葬虫幼虫的外表形态显得较为坚硬，两个不同亲氧照顾程度的物种，幼虫的形态正好是强烈的对比。尼泊尔埋葬虫还会有什么特别的行为啊？本勋，你有发现吗？它除了偶尔会去咬我这个尸体之外啊，好像在补充能量，可是我也没有看到什么其他特别的一些活动。你有没有听到什么声音啊？是真的啦，埋葬虫在叫哎，你赶快听听看。是哎，真的哎，好厉害哦。尼泊尔埋葬虫，我们一般在做研究的时候都会发现说它会摆动它腹部来叫。那可是这部分的研究后，我们实验室算是第一次对它有比较彻底的研究。那它鸣叫的方式是怎样呢？它会在它的腹部的第五节的背板上面会有两条错线，那这两条错线刚好就会卡在它的刺鞘的位置，所以它刺鞘下缘地方会有两条脊，所以它就会在腹部摆动的过程中，这错线就磨它的脊，而形成嗡嗡嗡的声音。仔细听，雌雄埋葬虫的叫声并不一样。雄虫的声音低沉，通常用来示威和求偶；雌虫声音比较高亢，用来招呼幼虫到身边来喂食。Et voici déjà vigoureuse population.Sur le point de se transformer. Telle précocité m'étonne. Il est à croire que les déliquescences cadavériques, mortelles pour tout autre estomac, sont ici mais de haute énergie qui stimule l'organisme et en accélère la croissance, afin que la victuaille se consomme avant sa prochaine conversion en humus. La chimie vivante se hâte de devancer.Les ultimes réactions de la chimie minérale. 经过三天的观察，我们看见尼泊尔埋葬虫幼虫从原本黄色初龄幼虫，逐渐变为白白胖胖的中龄幼虫。这些养了五天的幼虫啊，已经又肥又大了。而且啊，这些亲代已经不用再继续去哺育它们了。对呀，你看这些肥肥胖胖的幼虫啊，已经离开巢室，它们要去哪里呀？会不会是要去找化蛹的地方？很多种昆虫的幼虫啊，快要成熟的时候呢，都会去找要化蛹的地方。但是啊，我们有那么多幼虫，空间应该需要比较大，这样它们才可以顺利的化蛹哦。那不然这样，我们把它呢分装到更多的观察盒里面去，这样好不好？好。为了让中龄幼虫有足够的空间顺利化蛹，我们开始动手把这些幼虫分装到多一点观察盒里，把一只只幼虫夹起来，用清水清干净它身上的泥土、杂质，放到卫生纸上吸干。测量过体重以后，再把它们分装到不同填满土壤的观察盒中。三龄幼虫不再需要成虫的照顾，自行进食成熟后会离开，在土壤中构筑蛹室，接着在蛹室中等待变态化蛹。这些尼泊尔埋葬虫全部都结蛹了。经过几天，埋葬虫幼虫全部成功化为蛹，
我们将蛹倒出来观察，可以看见已经成型的六只脚和复眼位置。经过一个月的蛹期，它们就会羽化为成虫，爬出蛹室。离开墓穴的新世代，跟他们的父母一样，开始寻找动物尸体，将死亡转化为生生不息，是他们最神圣的使命。Que faisait-il là, tous ces enfiévrés de besogne? Il défrichait la mort en faveur de la vie, alchimiste transcendant, avec la putridité redoutable, il faisait produits animés.Inoffensif.你在做什么？在做昆虫笔记啊。经过这几天的观察，我发现埋葬虫呢是为了孕育下一代，所以才成为杰出的掘墓者。我决定呢要像法布尔一样，把自己观察到的东西啊记录下来。哦，原来如此。不过啊，法布尔在书里面也有提到，有一些昆虫呢，甚至啊会将尸体的毛发还有皮加以利用。这个世界上每天都有许多的生命死亡，当然不只是埋葬虫，还有许多我们不了解的生物，用他们各自的方式在清理这个尸体。所以还有其他不同的方式喽。听你这样一说啊，我就觉得很好奇，到底其他这些处理尸体的昆虫呢，是怎么样运用这些尸体的？其实有许多常见的昆虫，都是一些大自然伟大的清除者，只是平常我们不会去注意到它们。哦，真的吗？这世界上存在许多帮忙清理生物遗骸以及垃圾的生物。上次我们已经认识了埋葬虫，它们将动物尸体埋到地底下，用作孕育下一代的养分来源。除了埋葬虫之外，又有哪些大自然的清道夫生活在我们的周遭呢？ Se préoccuper de ces abjects croque-morts, n'est-ce pas souiller le regard et encanailler la pensée? Non pas, s'il vous plaît.Dans le domaine de notre inquiète curiosité, deux questions font cime, celle du commencement et celle de la fin. Comment s'agrège la matière pour prendre vie? Comment se désagrège-t-elle dans son retour à l'inerte? 当环境中的腐败物散发气味，向这些大自然的清除者发出讯号时，他们会迅速地从各个角落向腐败物前进聚集。蚂蚁常常是第一个奔向尸体的昆虫，它们分工合作，把新鲜的尸体剖成碎片运回巢穴。苍蝇随后来到，在腐肉里产下数以百计的卵，孵化后这里成了蛆的温床。腐蚀性昆虫聚集的这个死亡之区，却也是让它们得以生生不息繁衍下去的来源。嘿，你在干嘛？从昨天开始就有苍蝇飞来飞去的，我要把我们抓起来。苍蝇只要赶出去就好了，干嘛抓起来赶尽杀绝啊？苍蝇会传染疾病呢，万一我的饮料被弄脏了怎么办？苍蝇确实是会传染疾病的媒介，没错，但是它也不是一无是处，好不好？好啊，不然你说说看，苍蝇有哪些好处？你上次不是问说大自然中还有哪些清除者吗？苍蝇就是其中之一啊。哦，苍蝇啊？没错，而且法布尔在昆虫记中也有曾经赞美过苍蝇哦。不如这样好了，我们来好好的了解一下苍蝇，再重新对它评价。好啊，既然对它评价这么高，我们就来研究一下。那要从哪里开始呢？
当年法布尔为了研究，可是养了一大窝的苍蝇哦。一大窝？嗯，没错。让我来好好效法一下法布尔精神吧。你要在这里养一大窝苍蝇？嗯，没错。Ce sont des mouches, d'espèces fort variées. Si le loisir le permettait, chacune de ces vaillantes mériterait examen spécial. Les lucilies, mouches qui luisent, sont de superbes diptères connus de tous. Leur éclat métallique, d'un vert doré généralement, rivalise avec celui de nos plus beaux coléoptères, les cétoines,les buprestes, les chrysomèles. On éprouve quelques surprises à voir si riches costumes ornaient ces ouvriers de la putréfaction. Pour 了收集苍蝇的卵及幼虫，我们来到充满蔬菜、水果和肉类的传统菜市场。苍蝇习惯将卵藏在腐败的肉里头，所以啊，我们从肉摊开始找起，或许能找到已经被苍蝇挑中的产卵肉块哦。走过了好几个摊贩，终于我们找到一块掉在地上的猪肝，在已经有些腐败的猪肝上面爬着几只小小白白的蛆。我们决定把这块猪肝带回实验室做观察。丽蝇会利用各种感官寻找食物或产卵地。首先，透过嗅觉侦测气味的浓度，飞往尸体的方向。靠近之后，以视觉搜寻尸体确切的位置。停在尸体上之后，它会用敏感的六足触碰，感受尸体的腐败程度。六足会不断的交互清理，是为了让足部的化学受器保持敏锐的感受力。丽蝇利用各种感官来分析尸体的状况，但最主要还是会以视觉来决定这里是否适合产卵。之前还有人说蛆很恶心，结果回来以后盯着看了一整天。你该不会是爱上蛆了吧？我哪有说他们很恶心？你看啊，他们爬行的样子好有趣哦，是整个头啊带动了身体往前扭动爬行的。嗯，真的哎。你看这一大坨蛆，他们全部都把头埋在这猪肝里面，只露出屁股在外面晃来晃去，感觉好好笑哦。不过他们聚集的地方特别湿哦。嗯，搞不好是口水哦。像口水太多了吧？会不会是排泄物啊？嗯，不知道哎。到底是什么呢？为了找到答案，我们来到台湾大学拜访萧旭峰教授。哇，老师你好！老师你好。萧旭峰老师多年来致力于双翅目蝇类的研究领域上。为了让我们更了解研究团队如何饲养苍蝇，老师先带领我们参观研究室的苍蝇生长箱。像现在你们所看到的这个就是人工的生长饲养箱哈、那它主要的功能就是控制温湿度，还有控制它的光照，可以让我们在任何时候都可以利用这种方式来培养我们所要的昆虫。像你们现在所看到这个就是丽蝇哈，我们饲养的丽蝇的情况。你看到这个是我们在培养纯系的时候，利用简单的水跟糖，来维持它们成虫的寿命。比方说，我现在要做幼虫，像你们所看到的是，我们是利用那个猪肝的方式哈，用猪肝去刺激它产卵，那在产卵之后呢，它就可以在上面取卵，然后再进行下一代的饲养。它主要是不受天候、不受这个温度的影响。那我们利用这种方式，可以维持我们很大的这个族群数量，然后进行我们的下一步的实验。这就是我们这个饲养的整个环境。
老师，我们在养这个蝇蛆的过程里发现一些很特别的现象，比如说呢，我就观察到这个蛆啊，在移动的时候呢，好像是用头拉着身体，然后这样往前爬行，感觉很有趣哎。好吧，那我们现在就用电子显微镜来跟各位做个介绍，然后顺便看看它的形态，然后了解它的行为。电子显微镜是用来观察昆虫细微形态最好的工具。首先将蛆的表面包覆一层金箔后送进电子显微镜，将电子显微镜内部抽成真空，利用电子取代光线打在包覆金箔的蛆样本上，透过电脑荧幕就可以观察细微结构。好，我们现在在画面上看到的就是蛆的一个正面观。你可以看到说，你刚才说提到的牙齿，其实就这两个是口沟的前段，在前面这个是它的感觉器。您刚才提到说，其实蛆的移动靠着这个口沟的固定之外，其实还有一些其他的辅助的东西，包括它表面上的一些很多的这种凸起的这种刺。蛆的运动方式是靠着口沟不断向前固定位置，再配合身体蠕动，利用体表的刺向前推进。口沟的作用除了帮助前进之外，也是进食的一项工具。蛆在进食的时候会分泌消化液，将尸体体外消化为肉糜状，再以口沟刮取半消化的肉糜吞咽进入消化道。顾老师，是那这样子他们分泌集体分泌消化液，难道不会太湿，或者是泡在这个这么湿润的地方容易窒息？他们蛆应该也是需要呼吸空气。对，其实蛆跟所有的生物一样，它一定不能没有氧气。蛆依靠腹部末端的一对后气孔呼吸新鲜空气，所以当它们在进食的时候，会将腹部末端露在消化液外面。后气孔上的裂缝数目会随着蛆的鳞鳍而增加。一鳞蛆拥有一裂气孔，二鳞拥有两裂。而三鳞的蛆有三裂气孔，是判断蛆鳞鳍的一项重要依据。Mais quand la pièce, vieille d'une paire de jours et mûrie par le soleil, exhale son fumée, vite surviennent les maîtres croque-morts qui attachent le cadavre.Le consomment, le réduisent presque à rien, avec la fourmi seule, n'emportant chaque fois qu'un atome, l'opération hygiénique traînerait trop en longueur. Avec eux, la besogne est prompte, d'autant mieux que certains connaissent la méthode des dissolvants chimiques.才过了一天，蛆好像明显长大很多哎。哎，你有没有发现聚集在一起的蛆好像越来越多了？哎，真的耶，好奇怪哦，为什么会这样啊？蛆团呢，其实是一个非常有趣的现象哈。我们看到，通常你在野外不大可能看到，实际上只有一只蛆哈，它通常是有很大一堆蛆哈。所以大家很好奇的说，为什么这些蛆会这么聚集在一起？那现在其实我们科学界对于蛆团的研究还没有一个很完整的定论哈，或至少有几个方向上的假说哈。它在取食的时候，它们协力分泌消化液，可以加速它们的消化效率。好，这是我们现在看到最主要的一个假说，就是协力取食的这个假说。那除此之外呢，这么大的这个蛆团哈聚在一起，它会使得它的温度哈，蛆团中心的温度高于环境的温度，会达到十几二十度。所以它可以利用这种蛆团的这种大小去控制它的环境的温度。那除此之外呢，蛆团的聚集它有具有这个抵御它的其他外来的入侵的竞争者或者它的捕食者的这种功能。经过了一个礼拜，我们从菜市场带回来的蛆离开猪肝，试图找到干燥的地方，我们将它们移到干燥的木屑堆里。它们进入后时期以后会到处乱爬，找到地方安顿下来进行化蛹，最后蝇蛆埋进木屑里变成了蛹。
哎，香啊，你快看，嗯，哎，这只苍蝇快要羽化出来了。我看，哇，真的耶！他好努力的用他的头啊，把这个蛹皮挤破，对不对？可是好有趣，他的样子好像在吹泡泡这样。对蝇蛆更深入的观察和了解之后，原本排斥蝇蛆的我也不禁赞叹起这些小小的苍蝇。华布尔眼中的世界也是如此吧，昆虫没有所谓的好或者是坏，每一个昆虫都有它们奥妙和令人赞叹的地方哦。丽蝇的一生会经过卵、幼虫、蛹及成虫四个时期。丽蝇雌虫找到适合的产卵地后，便伸出产卵管开始产卵。卵呈乳白色长条形，每次约可产下150到200颗卵。产完卵后就会离开，寻找下一个适合的产卵地。摄氏25度的环境中，从卵孵化只需短短的半天。蛆分为三个龄期，孵化的蛆没有双亲照顾，必须自行觅食。它们聚集在一起，在共同分泌的消化液中取食。经过十几个小时之后，一龄幼虫蜕皮成为二龄幼虫，颜色由透明变成乳白，它们利用口沟在腐肉上爬行。在人类眼中，腐败发臭的有机物却是它们的美味佳肴。从二龄幼虫变成三龄幼虫所需的时间大约是30多个小时。三龄幼虫的体长会明显增加，颜色更深。经过100多个小时之后，三龄幼虫发育成熟，就会停止进食，离开潮湿的环境，寻找干燥的地方等待化蛹。它们的体色由淡变深，最终变为栗黑色。在蛹皮内进行变态，逐渐形成丽蝇的雏形，准备羽化。丽蝇破蛹羽化的过程中，会鼓动复眼之间的额囊，利用体液挤压，使额囊反复膨大、收缩，顶开蛹的前端，就像打开盖子一样挣脱蛹皮，羽化成成虫。苍蝇是一个不受人喜欢的一种昆虫，大家讨厌这种昆虫，但是大家很少去想过，万一没有这个世界上没有苍蝇的话会怎么样哈？那这个我常说，这个在生态的环境里面，其实有生产者，有消费者。但是大家常常忽略一个更重要的一个东西，叫做分解者哈。分解者呢，就是把刚才这前面所说的这两类的能源继续带到下一个轮回里面去。如果没有丽蝇的分解，没有这些苍蝇的分解，这些尸体分解的速度可能会超乎你的想象哈。夏天的时候，它可能一个礼拜就分解完了，但是如果在冬天的时候，它可能会长到一个月到两个月。但是如果没有苍蝇的话，它可能会到半年一年。那这些分解者呢，其实在自然里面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哈，但是往往大家不是那么在乎他们哈，但是如果没有这些丽蝇呢，其实我们的生活其实不会像我们现在所看到这个样子。L'asticot est une puissance en ce monde. Pour restituer à la vie, dans le moindre détail, la dépouille de ce qui a vécu, il alambique les cadavres.Il les résout en un extrait dont s'abreuve et se fertilise la terre, nourrice de la plante. 生命消逝后，留下的遗骸如何被化作另一个生命的养分？埋葬虫将尸体埋到地底下，用作养育下一代的食物。
蝇蛆分泌消化液进食，加速尸体的溶解。这些昆虫虽然微小，对自然界的贡献却不容忽视。它们是大自然的清道夫，在看不见的角落，日以继夜地守护我们的环境卫生，让能量得以循环以及延续。哎，你怎么大扫除起来了？因为经过老师的讲解啊，我发现把苍蝇跟脏乱联想在一起其实是不对的。因为呢，它们之所以会靠近有臭味的地方，并不代表它们就是脏乱的来源。所以啊，远离它们最好的办法呢，就是把我们环境整洁打扫干净。嗯，你说的没有错。而且啊，我发现啊，之前呢，我们研究社会有这么多苍蝇的原因，是因为……因为什么？因为你上礼拜吃的便当没有丢掉。所以接下来不好意思，就要麻烦你负责这一个月研究室的整洁，还有这个倒垃圾喽，辛苦你啦，拜拜。